开，你这是追车。他传人鬼的草迷。你这死鬼弟！叉 Q 倒弹！十级中四个穿鬼。六加十就看我小妹。我们第一回，新闻票的第一回，无论什么鬼我都玩你这，另外让炸子工这做完成。你怎么你跳嘞？让我的表表跳三缸没来。镜头不骗。第一回。炸子牛牛。领导啊，行哇，挺上心。这个穿过十支星，这个黑老邓。回去都去算了，差不多你买消息了。再见。这草民他们静静的耍完转播赶快，你按住，去输啊！阿爹啊！花之王。冰川会，咱厝头过就是咧耍火，如果拆火受伤去灾难。新的一年开始，咱就爱来拆火舞，因为就该教，你就爱记住安尼舞落，就是咱大哥哥约定。会神之母红灰刀，M，双击人，别让人继续走马拉松。走啊！爱保护领导啊！呀！哦，哎呦，怎么容易死掉？哎，有事，我你搞错，别走，向他们走。你话这是破家山，我哋直接甲炮刀用，就算是嘛要拖伊落做鬼。不会更。哎喵呀！呀！哎呀！闽南语鬼头刀，2月30号正式播出。